这多么的厉害，他就是，所以说他不敢上名字去死吧。他叫了一个徒弟，这个名字我都忘了，但是家还有一张照片，那当时是穿着军服，当时他这个徒弟是干这个，在这个吴佩孚手下干这个京汉铁路总检察长似的。当初他为什么叫吴佩孚弄什么？他一个朋友和吴佩孚在吴佩孚手下干什么？他就领着他去上吴佩孚那是那个地方去玩。在那坐看这个说话空间就是谈论起这个功夫来，他的朋友就说，哎呀，说我们这个莱阳这个螳螂拳特别厉害啊，就说你看看，说我这个朋友他的螳螂拳练得特别厉害，特别棒。吴佩孚说，哎，是吗？说练练看看。当初吴佩孚是旁边一个武术教官就斜着眼看看，就没瞧得起，说嘿，就哼了一声。这一哼，这我二爷这个徒弟哼上花来了，说要不咱两个下去试一试。说好，两个人一试，他是一脚这是一磕，就是一运气一对，把这个棍儿磕废了给他。哎呦，吴佩孚一看说这么厉害，好，马上别走了，给我当教官，马上就留下当教官。吴佩孚说，哎呦，说你这个功夫这么厉害，说我的功夫厉害，跟俺师傅差早了。那师傅是谁？莱阳崔寿山。哎，赶快请来，请来，请来！说请来，是吧？他就打电报，叫我爷爷去。我爷爷说不去不去。我爷爷说你家里这个摊子也了不了哈，怎么学功夫哈？我不去，你在那上干就行了。季春亭当年是烟台市很有名气的大买卖家，有三星宫、雅江泉、大车店、武馆等多处店铺，在市内小海洋街等有多处房产和买卖。并设武馆授徒教长拳，后来跟随宋子德、崔守山习练螳螂拳，经多年刻苦练习，终成螳螂拳大师。当时莱阳馆过去，他闻听就宋子德先生说莱阳螳螂拳很厉害，就想着拜访一下，就叫他一个月一块儿，叫了半年，是吧？六个月吧，六段折腰拳。当时季春亭确实也服了。完了以后啊，宋思德现在在回来过年了。后来季春亭再次邀请宋子德，宋子德就推荐了自己的得意弟子崔守山前去授权。托岁月就是来找宋子德，一定哈，一定还得去教他了。宋子德最后就说，就和我的爷爷崔守山说这样吧，你去吧。当时那个崔寿山就问这个宋子德先生说，老师，我能教得了他吗？因为什么？一听说宋子德学习先生学季春亭外号季虎，这个人很棒啊，体质很好啊，所以宋子德先生就学了几句话，说哈，论体力你打不了他，论功夫你打上窍快。所以说我的爷爷就到了烟台，季春亭一看派了个徒弟来，自己有点瞧不起，说怎么能派个徒弟来，他就不禀赋，他就说那样，说了咱们就是到拳房里试吧试吧，我看看你的功夫怎么样。两个就是开始教授，两个教授，我爷爷说当时打了几个回合以后，我爷爷抽出一个破绽，这一个仰跌掌才一掌打在墙上，从墙上又破下来了，一切破下来，季春亭这才禀赋了，这才知道我的爷爷的功夫这么厉害，就把我爷爷这就留在了烟台。崔寿山先生凭着季春亭全是说，我教过这么多徒弟，没这么一个能吃苦的。过去他那个绝地上长了个就和茄子呀，都滑动了。他最后一咬下一跺脚，就不弄刺水后继续练，全是这个练武的好料了。你再看他就是和崔寿山先生练武，他从不让别人看，就是这个螳螂拳这个凤袖，太极螳螂凤袖。这都是说你整个套路什么都练完了。据了解，崔寿山先生一生授徒众多，其代表人物有长子崔洪照、季春亭、张凯堂、孙湘亭、石明德等，尤其是崔洪照、季春亭两人深得崔寿山先生的衣钵真传，拳术器械无所不精，为烟台及东三省地区的中国传统武术发展做出了突出贡献。像崔寿山先生的这个这大儿子崔洪照，他这个民族性很强。当时这个一本兵
在这巡逻第一个小弟的时候，他都是正式是出来后敲后边的连皮带砍的，晚回家跑胡同里头和跑隐居处上锁了。啊，他和这个吉翠亭先生，为了就是他老泉在东三省的传播与发展，都做出重大贡献。啊，像这个吉翠亭以后在这个张学良，啊，张学良先生的部队干这个武学教官，啊，当时在丰田县的沈阳，当时设计的擂台一等五十和的教授都叫他打到了这个擂台下。当时张学良先生还奖励给他一个就是龙头狼号贡嘛，啊，以示表彰。美丽富饶的漓湘莱阳海陆一榜风景秀丽，民风淳朴，历代为兵家重镇，有十八家犬祖姓名之说的螳螂泉就起源于莱阳。经过400多年历代传人的创新发展，目前螳螂泉已成为我国著名的传统武术十大流派之一，成为最能体现莱阳乃至胶东整个半岛传统体育竞技风貌和特点的文化结晶。2008年，螳螂泉被列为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除太极、梅花螳螂拳外，60年代以前，在国内外流传最广、影响最大的就是七星螳螂拳。据山东省第一批省级非物质文化遗产项目代表性传承人林栋柱介绍，七星螳螂拳为螳螂拳的主支，经历代大师的传承发展，在修炼功法上形成了功法、拳法、用法三合一的风格特点。当初王永生大师创七星螳螂拳的实验，他主要是以七星装饰为主，再根据北斗七星上永和七星装饰，它有七个几大部位，分别为头、肩、肘、袖、胯、膝、足这七个几大部位，通过七星装饰，根据其他动作编排七星螳螂拳的特点，它是主要是以近身单打为主，在演练风格上它快速勇猛，一招多变，招招双连的风格特点。在手法上它讲究勾搂踩挂蹦劈吊砸捻拿绑靠挑破甩折七六字的方阵。在劲力方面，七星螳螂拳它以囫囵劲为基础的快脆发力，在击技方面它强调脚子击打，打子击脚，连脚带打，连打带脚，自上打下，打下反上，自动打死这样的一个积极特点。作为螳螂拳的主要流派，七星螳螂拳在几百年的传承发展中涌现出许多杰出的螳螂拳传人，其代表人物为烟台的范旭东和莱阳市江团村的林景山。螳螂拳第四代范旭东大师在清朝末年的时期，俄国大理寺
到中国来挑战，欺负我中国人无人的挑战，说我中国人是东亚病夫。范旭东听了非常气愤，就约了几个武术大师前去挑战。在挑战中，前去几个大师都被这个俄罗斯大力士打败台下。范旭东大师在上去以后，第一回合不大适应这个大力士。大力士这个力量身高马大，力大无比。在第二回合当中，范旭东用了七星螳螂拳一个双棒球，将大力士打下台下，胜利而归。再有一次，范旭东领了几个学生在田间走路，走了走了以后，突然从旁边冒出一头疯牛，朝着范旭东就冲过来。在紧急关头，范旭东左手握了个牛的牛夹，右手一掌将牛当场击毙。一块跟随的徒弟齐声叫好，说老师你的铁砂掌很厉害。莱阳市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名录项目申报书上记载，范旭东为七星螳螂拳第五代传人，山东烟台人，生于咸丰年间，卒于民国，经铁砂掌、罗汉功，有螳螂王之称，曾于祖国蒙辱之时力倡武道，以其振奋民族之精神，率先垂范，身负一帮海参崴，登台连连力挫沙俄拳击高手，勇夺锦标而归，宣国术之神威，持丹青之良誉。范旭东大师一生授徒极多，其主要传人有郭嘉璐、杨维新、林景山等。我爷爷从小家庭贫困，自行来到烟台子母生路，14岁时拜七星螳螂拳大师范旭东为门下。我爷爷他天资聪明，勤学苦练，身体瘦小，动作灵活，在范旭东大师的亲自指导下，我爷爷的武功进步迅速。经过十几年的勤心串修，在七星螳螂拳方面，我爷爷全面继承了七星螳螂拳的精华。他陷于铁砂掌、罗汉功和轻功。我爷爷他有一个绰号叫燕子，在当时武林当中已传为佳话。他能传他能飞檐走壁，行走于飞。他双手握住无檐底穗，一摇翻身上方，能在房顶屋脊上，那个屋脊这个宽线也就是那10公分的宽线吧，快速飞跑，腾空一跃飞到临近的另一座房顶上。烟台离我爷爷故乡江滩村走近路也有180多华里吧。年轻时一年总要回家几次，从早晨6点钟出发，在路上还不耽误看戏赶集，下午4-5点钟到家。这充分体现了我爷爷的轻功已达到了炉火纯青的境界。据史料记载，1911年到1915年，林景山曾应邀到天津卫，在军阀朱玉璞手下任教官。
其后林景山又回到烟台接替了范师的全房教武。1929年受聘于烟台望海街养协小学教授螳螂拳，在此期间，上海精武会的四大教头之一师弟罗光玉多次来烟聘请林景山去香港及海外任教，但他因放不下故乡的拳艺事业而婉言谢绝，继续在烟台教场。其成衣钵者有胡永福、邵华亭、王春山、林春生、林尚伟、穆富祖、于海等。我从小去家庭的熏陶，从6岁起就跟随我爷爷到武馆，跟学员们一起站桩、基本功、练习拳术。在练习当中，我爷爷亲自去把手指脚对我引颈指导，一丝不苟。有一点不认真练了试验，我爷爷就对我进行讲处罚。有一次早晨，我跟随爷爷到公园去练功，在练功当中，我稍微一不认真被我爷爷发现，叫到跟前亲自监督，把一套拳术有40-50个动作的拳术连续发了10遍。在练功当中，我爷爷对我非常严格，在平日我爷经常领着我到几个投缘的拳师家去做客，去了以后他们要求我练一套拳术，练完以后这些长辈们经常的来夸我说，我爷爷说你有一个能吃苦的身子，能把螳螂拳能继承下去。当时我爷武馆里练功时间有很多学员，包括于海、还有钟连宝、于天庆、于振海，他们这是解放以后50几年收了一批徒弟。特别于海现在是当代的螳螂拳大师。于海他是烟台人，他1942年出生，拜我爷爷为师，1964年参加全国武术比赛，获得螳螂拳第一。当然我也有这个史书也很突出，像这个杨卫新啦、这个罗广玉啦，都在上海精武体会，以及特别罗广于史书，以后拍到武汉，拍到这个香港，就传到海外，也起了不小作用。这都是这个基本都属于莱阳烟台这一带的，特别莱阳的名师比较多。美丽富饶的漓湘莱阳海陆一榜风景秀丽，民风淳朴，历代为兵家重镇，有18家拳祖姓名之说的螳螂拳就起源于莱阳。经过400多年历代传人的创新发展，目前螳螂拳已成为我国著名的传统武术10大流派之一，成为最能体现莱阳乃至胶东整个半岛传统体育竞技风貌和特点的文化结晶。2008年，螳螂拳被列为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
自60年代开始，受国内外各种因素的影响，当时国内不少的武馆被迫解散，传授螳螂拳的武师大多被迫回乡务农，螳螂拳的发展一度处于停滞不前的状态。文化大革命就说啊，各家的都不准私藏武器，都在捐去了。我爷爷把些枪头子、刀练的刀剑都捐出去了，我都不知道，我都啊。当时我那个时候，我总在跟他学一块碟边，我就用了他的一块碟边。他问我要，我说你要了干什么？我说你来干什么？他说你把那个碟边给我，我得捐出去。我说干什么捐出去？说不要藏武器。我说这能算武器吗？我说这是我练武用的，啊。我说我的溜子，我说，哎呀，溜子不能出事，我说哪能出事？出什么事？这也不是凶器，我说，啊。他说我把这刀、枪头什么刀都捐出去了。就是在这个60年代这个文革期间呢，就是走于低谷，啊，所以说你说我当时破四旧立四新呢，就在我小时候，就是当时那个收破烂的上我们家去，就是过去在回收公司的，那我姥爷那个长剑都5毛钱一把，还有个大春秋大刀，你想买的话就要吵架，啊，那会儿确实这个政治身心兴起也是啊，什么当时是老拳师啊。搞这个武术不务正业啊，有的还当时都给戴上大紫帽子了，打发回乡的啊，严格的可以都有判刑的啊，这都是咋说谁也不可抗拒的问题，是不是啊？所以当时啊，就是说些老拳师啊，咋说些当时都也不敢教，也不敢学自己的回武术了，都自己老家回老家的回老家啊，有的还给遣返回乡了啊，所以当时这个螳螂拳呢，咋说现在就是走到了这最低谷的时代。文革之前吧，就是说就是不提倡这个教这个武术啊，也不提倡村民学拳，那时候就是说偷偷的教，偷偷的学。莱阳三山之一的王玉山的女儿王元芳回忆了当时的情况。文革期间一开始不敢练，一开始又是什么，他说我爸是胶东的特务头子，说俺家那个拳坊是联络站，反正带上些莫须有的罪名，最后遣返那莱阳去了嘛，撵老家去，最后又平反了，又回去了。嗯，那会儿就回去以后，那个武士兴旺了一个阶段。那叫文公，文公无畏，那时候就是文化大革命后期有个文公无畏这么个名词儿，那时候是学的挺多的。嗯，王元芳说61年是螳螂拳包括整个武术发展上最困难的一年。哎，也没有个比赛，国家也不提倡，政府也不重视，就近几年才开始重视，嗯，不重视，武术老师也没有地位。你像那个地标准的时候，我老爹就吃24斤粮，嗯，24斤粮，他4天就吃了，这20天没有饭吃。有很多，青岛市很多武术老师那年饿死了，没有东西吃。他们活动量又大，饭量又大，一下子掐到24斤粮，10天那20天没粮吃。1982年，随着电影《少林寺》的放映，中国传统武术开始被越来越多的海外观众所认识，也为沉寂多年的国内武坛注入了一支复苏剂。七星螳螂拳第7代传人、时任山东武术队领队兼教练的于海，因在电影中成功塑造了李连杰师傅而一炮走红。那少林寺用的运动员几乎是全国比较有名的，也拿过冠军的运动员，水平比较高，而且呢内容非常丰富，从拳脚各种拳种。以及那个各种器械对打单练表现都比较充分，特别螳螂拳在上面像跟于承辉的打斗啊，
和练功啊，这个带西藏公僧练功的时候，这个练了一部分。就这样，在全国造成，在世界上造成影响就很大了。所以这个哦，因很多外国的都知道，哎呦，中国这个螳螂拳挺好，哎，这个表现的精神啊，面貌这个很突出。所以从那会儿开始，就是说。再加上这过去有些学螳螂拳的这个积极性更高了，在海外也好，国内也好，就传播的更兴旺。从少林寺以后啊，引起反正引出我的都是这历练界的师傅。于海为七星螳螂拳的第七代传人，1964年获全国武术比赛螳螂拳和剑术冠军。1966年出任山东省武术队领队兼教练，同年参加全国武术代表团，随周总理出访美国、缅甸等国家。随后几年，于海以螳螂拳为主要表演项目，出访30多个国家和地区。2010年初冬，我们在七星螳螂拳武馆馆长林栋柱的陪同下，在济南采访了于海。我启蒙拳就是螳螂拳嘛，我在58年参加，就是还没进专业的以前，在全国就有名气了。哎呀，山东出了个小螳螂，练的吧很好，就所以从那会儿中华的影响以后，再加上我对螳螂拳在老师的指导下进行了相当的改革，然后就是。组成了一个这个套路，参加全国比赛拿冠军，然后学生拿冠军，这就有了名气了。就从那会儿开始，就是人们就是螳螂拳，就对我来讲好像是就是一个里程碑吧，这一个转折点。于海回忆说，60年代对螳螂拳比赛套路的改革是他最引以为豪和值得回忆的一件事。因为当时国家体委在开始搞武术规则的时候，一个笼统的就是要求螳螂拳和长拳一个时间，那1分20秒，这个最低时间1分20秒，要求螳螂拳也是这个时间，那就麻烦了。因为螳螂拳它是一种比较刚的那个动作比较突出的一种拳种，速度也比较快。在这个一个速度无氧代谢过程当中，它要求就是说套路就是历史传下来就比较短，没有那么长，不和长拳一下70-80个动作，60-70个动作，说传下来就那么短。但你突然一下要求要，我回去就跟老师说，我说我没有办法，你两个套路嘛，你啊，白岩头套、鱼国和窄腰，或者和其他这个什么楚动要弄到一起去，它的风格又不完全一样，它每个套路的风格不完全一样，硬合到一起。他说你不合到一起，那怎么办？于海经反复揣摩研究，终于创新了一套适合新比赛规则的新套路。至今，这一螳螂拳比赛套路仍被国内外的参赛者使用。正好那个时间赶上文化大革命，文化大革命期间了嘛，我就开始这个学生都造反了，我们就没人管，自己每一天自己安排自己的事情。秋天上山，山上的螳这个千佛山这边大佛头那边螳螂拳很多，螳螂很多。我就弄个网兜逮啊，那些学生有的跟我爬山的也帮我逮，当时我一个人一个屋嘛，蚊帐上那个床上全爬了些螳螂，回来没有事我就戳他，他一出现那种姿态，哎，我就考虑他的不同的姿态，我应该配合上武术的攻防，应该怎么去在螳螂拳表现。所以那个时间我改革了，这个以白岩头套为基础进行了改革，有些动作是新创的一些动作，然后为工农兵表演嘛，我被大家认可了，很多人学，
另外我培养的学生一代一代的在山东就是说全国比赛，所以这个不管哪来都很多学螳螂拳的，对海外的一些武馆教螳螂拳，基本上就是被人投套这个套路。1960年和1973年，于海因在螳螂拳上的出众成绩被选上全国武术代表团，分别访问了捷克斯洛伐克、苏联、美国等国家，其表演的螳螂拳、剑术等受到国内外观众的欢迎和好评。因为我从60年，全国一共有组成两次就武术代表团，第一次是5月份访问捷克斯洛伐克回访苏联，那是专门的一个武术代表团。然后呢，到9月份就是以周恩来总理为总团长，这个秦毅老总为副团长的那个，7个代表团，300多人，将近400人访问缅甸，回访缅甸。组成了一个体育团，体育团不光是武术是一个队，然后加上8一足球队组成的这么一个体育代表团，当时有政府代表团、军事代表团、文化代表团、电影代表团、体育代表团、佛教代表团，还有一个中缅边界谈判代表团，大概将近400人访问缅甸。武术在海外一表现，这个影响非常大。以后呢，经过文化大革命，后期73年全国集中了将近100几十个吧，优秀的教练员呢，集训了6个月，访问美国和墨西哥，当时还没建交嘛，非常重视，说集训6个月才出访的，在美国也有造成了很大影响。回来在香港表演1个星期，也是影响很大，场场爆满。美丽富饶的漓湘莱阳，海陆一榜，风景秀丽，民风淳朴，历代为兵家重镇，有18家全祖姓名之说的螳螂拳就起源于莱阳。经过400多年历代传人的创新发展，目前螳螂拳已成为我国著名的传统武术10大流派之一，成为最能体现莱阳乃至胶东整个半岛传统体育竞技风貌和特点的文化结晶。2008年，螳螂拳被列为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于海因成功出演了电影《少林寺》而被国内外观众所熟悉。关于这部电影的拍摄，于海还透露了一段鲜为人知的故事。是当时那个港澳办领导廖承志给的，要香港的3家左派公司拍这么2个题材，一个少林寺，一个太极拳。他说我们考虑太极拳就是难度挺大，技术性要求很高。就准备拍少林寺，结果呢，这个消息一传出去，日本少林拳法联盟马上派了个代表团在香港，就是100万买这个少林寺在日本的版权，就还没拍以前，
他们这些领导，香港的领导都感觉很惊讶，从来没有左派公司出的片子，从来没有这么高的价格买版权呢。他们就想拍好，结果一开始组成一个班子，拍了一定的一些样片，拿出来一看不行，还是过去那个老样子，就是戏曲性的东西，就京剧，剧台文生活这方面的味道很就几乎没有，全是京剧，还和过去一些老的武打片子。这样不行啊，你拿那么多的钱，买这个版权，你。随后，电影剧组聘请了于海、于承惠、李连杰等当时国内各项武术比赛冠军，重新开拍《少林寺》。电影一经放映，就在国内外引起巨大轰动。少林，少林，有多少英雄豪杰都来把你敬仰。自少林寺后，于海以螳螂拳为主要表演形式，参加了多部武打电影的拍摄，都取得了极大的成功。有表现的差不多的戏，有武打戏都有一点。你像少林寺，少林小子也有点，南北少林也有点，晚上练功那螳螂拳表现比较多一点。那李连杰这边和另一个马后在旁边就学，有些在最后的打斗也用了一点螳螂拳，和于承惠的打斗，那个还有李连杰也学了点螳螂拳，在那两个和他在那个